迎收看《台湾真善美》，我是胡凯淳。提到宜兰最著名的农产品，非三星葱莫属。当地一家烘焙厂老板张茂俊，把他源源不绝的烘焙创意发挥到三星葱上头。一开始试了又试，却频频失败，最后终于研发成功，首创咸口味的三星葱蛋卷，最高纪录一天热卖50,000只，成为宜兰人气伴手礼。本身就是烘焙师傅出身的老板，创业做就是把浓汤上的酥皮改良成螺旋酥皮，不仅增加视觉美感，吃起来也不腻口。另外还发明了冷冻慕斯蛋糕，一起来看张茂俊的无限创意。鸡排上的香煎蛋卷隐约可见点点青绿，咸甜咸甜的口味散发出诱人葱香。他们是宜兰的人气伴手礼三星葱蛋卷。研发这个蛋卷，我跟普通外面的蛋卷不一样，我是做蛋糕，吃起来比较扎实，较像饼干的感，迄个口感。不是做，不是做网状的，这重量甲网啊型的重量差一倍。这个是一只在27公克左右。位于宜兰三星乡的这间烘焙工厂，创办人张茂俊首创将蛋卷结合在地农特产。从事烘焙业超过40年，他14岁就到罗东当学徒，30岁那年创业，在朋友的建议下改良传统四方形，研发出圆的螺旋酥皮。因为在烘焙里面，他就一个一个是华尔兹，华尔兹一个是螺旋状。阿伯弟将迄个概念拿来跟铁来加吸收的去，阿罗螺旋酥皮去做结合。这一台是我们的搅拌机，完全密闭式的搅拌机，还有温度控制的。密闭式的比较安全，因为它关门的时候你有2只手，人才不会受伤，而且它在搅拌过程呢，异物才不会掉进去。对啊，那这里搅拌好之后，我们就是在这里分割。分割好的面团包油后，得再经过反复研压，才能创造出丰富的层次。它的折数要很多次，中间还要再经过松弛这一方面，这样子。研压过程里面，它有很多折，它的层次感，烘烤起来的层次感会不一样。那再来就是油跟面团的比例的控制。这样还有松弛的时间。碾压好的面团用圆形模子定型后，将单片螺旋跟底皮用手工擀结合在一起。因为这两个要结合的话，一个是椭圆形的，一个是圆形的，所以说一定要手工，再经过修饰过、整形过，才会变成我们这样的成品。这样子。从头到尾制作这一块的话，差不多要3天的时间。耗时费工的螺旋酥皮，花了1个月不断试做才研发成功。其实新产品在开发的过程内底拢是足辛苦的，你爱一直试。所以讲，你一支产品在开发的过程内底，无可能你随做无随好啊。除非是之前咱捌做过，甲你讲。你敢有法度讲一届就完成？回想刚上市时，西餐厅及牛排馆的师傅并不熟悉，张茂俊只好自己带着产品一一拜访，亲自教学。初开始的是我，逐天拢去餐厅的牛排馆内底，去替因教因几项浓汤、酥皮、汤的过程，啊，佮一寡细节，汤的过程的温度，啊，佮膨胀性。细节部分拢还佫家己解说。创新的圆形螺旋酥皮经过烘烤，一层一层的结构，吃来又香又酥脆，和浓汤完美结合，大大降低了传统起司酥皮的油腻感。创业做一举打响名号，张茂俊接着又开发出冷冻慕斯蛋糕。如果你是常温的话，2天3天就差不多要丢掉了。如果你做冷冻的话，他们今天叫100个，是100个全部都可以用掉。你没有用的话，你就放在冷冻，冷冻保存期间比较长。
可以保存三天以上的冷冻蛋糕受到市场肯定。但张茂镇并没有因此停下创新的脚步，不仅自创品牌，全台首创的三星葱蛋卷，更将他的事业推向高峰。态度做所还是三星葱的介绍，价格拉得很高，一个足高呢。还有就是讲，三星葱的知名度已经出去了，已经打开了。打开了后是，我才想讲，不然将三星葱落去跟蛋卷去做结合。迄个时阵，我开始用个麦奇亚的，家己一直在调这个蛋卷的配方。但要怎么把葱跟蛋卷完美结合？他一试再试，最早用新鲜的葱制作，却是频频失败。但是青葱迄个味，甲伊的水分相关，你甲蛋卷落去做结合的话来讲，伊你烘好了后是搭葱。肠啊，还会吐水分出来，所以整个蛋卷会软掉。再来就是它葱、青葱迄个味、脆味、甲牛奶、甲蛋、甲奶油袂下味。舍弃新鲜的葱，张茂镇改用干燥葱，终于成功做出不会变软、奶香、蛋香、葱香完美融合的蛋卷。但当时市面上都是甜的蛋卷，颠覆传统的咸蛋卷，消费者不敢尝试。上市第一年根本乏人问津。我开始也是一礼拜嘛卖无几支的蛋卷，后来我找地门市，只要人可以来，我上一支蛋卷免费试吃，安尼豆豆推广出来。大方送试吃品的行销策略奏效，三星葱蛋卷的口碑逐渐传开。销售渐入佳境，后来甚至供不应求，曾创下一天卖出50,000支的最高纪录。最多的时候16台机器在生产，应该是我有跟在地的食材做结合。我们现在这是用在地的三星葱，然后它的用外观的话，就是它的葱白会比较长，跟南部葱比较不一样的地方，然后它的。粗细它是比较偏细的，我手上这一盘啊，它是宜兰的特产鸭嗓，然后它是选用樱桃鸭去做的，然后它的肉质比较鲜嫩肥美。现在张茂镇的烘焙事业传承到了下一代，儿子张凯翔也贯彻父亲要将产品结合在地农特产的理念，发挥创意和所长，开发出三星葱咸派。我们在外面看到的。咸派都是法式口味的，然后我们想说结合在地的食材三星葱跟鸭嗓去做一个台式的口味的咸派。曾经在台北的伴手礼店工作了4-5年，学习烘焙基本功，毕竟是自己家的工厂，终究得回家接棒，协助父亲打理事业。一进回来就是一个小老板的身份，可是在外面可能就是一个员工那种工作的那个心境跟那个会比较不一样。但一般员工的话，可能就是你只要那个上班那8小时，你可能就是顾好那8小时就好。可是你可能当老板的或是经营者，可能你下班了，你要去还是要去想说，有什么要改进的，还是什么要做什么，明天要做什么之类的。未来是要承担工厂经营的重责大任，所以回到工厂后，张凯翔要从基层做起，一切从头学。手做的咸派，从切葱、切鸭嗓、擀派皮、入模到烘烤，全都自己来。花了半年的时间，才找到各个食材适当的比例。费工的三星葱咸派，要先将派皮烤过一次，再填入馅料。我们这个咸派的特色就是我们给的料啊不吝啬，就是当作是自己要吃的，然后每一口都可以吃到葱跟鸭嗓。接着再倒入咸蛋液烘烤30分钟，融入在地特色的咸派，外皮酥脆，有奶香也有蛋香，口感香浓滑嫩，层次相当丰富，内馅有着满满的三星葱和樱桃鸭嗓，两者搭配得恰到好处，咸香的台式口味吃多了也不会腻。没有葱蛋卷，欢迎吃看看。在门市招呼客人，提供试吃，
张凯祥的另一半陈义军原本也在台北工作，婚后跟着丈夫返乡，站在第一线服务顾客，一起为家业打拼。毕竟是自己的家业啦，所以我觉得传承这件事情很重要，那我就愿意跟着他回来试一试啊，因为这是一定要做的事情。踏入陌生的烘焙业，夫妻俩积极参与新品开发，也从父亲身上传承了经营事业的重要精神。老板的坚持，然后有效率，还有他的执行力，我都觉得是我们后辈需要学习的，因为有他的坚持才会产出有良心的食品。返乡八年，从一开始的需要适应，慢慢学习，至今已经找到自己的定位。是刚回来也都是秉持先跟他向他们学习啦，所以就是多听，然后多做。到了几年后，我就渐渐的发现，我可以反馈我一些意见的时候，我们才会就试着慢慢的沟通沟通。到现在，其实主管们也都可以比较放心的把任务交给我们。就给一个舞台，让我们好好的发挥这样。两代携手融入源源不绝的创意，结合在地农特产，赋予传统烘焙业新生命。跨出创新的第一步虽然很难，但张茂俊不因困难而放弃，用百分百的执行力为自己写下一项项记录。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肉干是老少皆宜的美味零食，全台湾肉干市场年产值就上看20亿元。在彰化山港有一间肉干厂，每年生产的肉干连接起来，长度足足可以绕台湾一圈半。董事长姚启阳国中毕业就当学徒学做肉松，17岁时在市场租了一个小摊位卖肉干，后来他嗅到了商机，开始帮传统肉干店代工，也自创品牌。30年累积，如今营收已经突破1亿元。他如何能在竞争激烈的市场占有一席之地？大家认识这位菜市场起家的肉干大王。一片片长长薄薄的肉干，经过隧道式烤炉的低温烧烤，每片都烤到光泽油亮，熟度均匀，散发诱人香气。彰化深港的这间肉干厂每个月产量60万片，每年生产的肉干连接起来，长度足足可以绕台湾一圈半。我们现在每年的产量啊，把肉干连接起来，大概可以连到1600公里左右。依产品别的不同，每天的换算成重量的话，大概2-3公吨至5公吨之间。能够在竞争激烈的市场占有一席之地，每一个环节都得严格把关。我们公司制作肉干都采用这个猪的后腿肉，特别是采用后腿肉块最大的部分，它的脂肪比较低，放久了才不会产生这个油脂的裂变，以利延长它的保质期。温体后腿肉送到工厂后，得一一去筋去油，让肉干口感软嫩不油腻，也能提升保存效果。要把这个油脂去完之后，这个产品保存才能延长，香味才能保持久一点。特别是肉上面有一些筋膜，我们通常把它切得干干净净，才不会烧烤起来，它油筋收缩以后，它会变成一个硬块，造成我们消费者在吃的时候会变成好像有一点异物。将冷冻后的原料肉放入切肉机进行切片，肉片解冻后倒入砂糖、油、辣椒粉等腌料，充分搅拌腌制。透过这个搅拌机，充分的搅拌按摩，让它肉里面的盐溶性蛋白释出，这样子做出来的肉干，它才会有保水性，然后比较具有弹性。要做出肉干的最佳口感，每个步骤都是姚启阳30年经验累积。从小家境不好的他，国中毕业后就半工半读，白天当学徒学做肉松，晚上念高职夜间部。17岁时，他决定自立门户，在菜市场租了一个小摊位卖起肉松。创业做肉松，要去开发市场，就会遇到老东家的通路，就变成一种竞争。
啊，怎么可以跟老东家竞争？那所以要转型嘛。所以我的老东家他把肉松卖到肉干店、肉松店。啊，我想说，那么我好像可以来卖肉干到肉松店了。虽然很会炒肉松，但做肉干他确实门外汉。于是姚其央自己看书研究，试做肉干。我们这个肉干哈，在做要把它成型的这个动作，就是哦要付出感情，慢慢的像在拼图一样，它不能重叠，也不能有破洞。重叠的话，重叠的部分不容易烤干，可能会从那里酸败变质。如果你有它那破洞，那里会变薄，变薄的话，高温烧烤的时候，它会烤焦，烤焦吃起来不健康。把腌制好的肉片一片一片摊平铺在胎子上，糊肉的技术现在姚其央是驾轻就熟。但回想起当初自己摸索做肉干，就曾经倒掉好几百斤失败的产品，缴了不少学费。要把肉糊在早期是用那个竹筛啊，电台啊，电泥啊，啊那个竹筛哈，上面哈要抹油啊，肉才不会粘在上面。这样的基本常识也没有。做肉干要腌制，长时间腌制啊，那时候我还没有概念说需要把它放在冰箱腌制，所以这产品就这样哦，一次又一次都做失败了。就这样一点一滴从做中学，肉干终于制作成功。靠着勤跑肉松店、面包店，慢慢建立起自己的销售通路。脑筋动得快的他，很快就发现新的市场商机。我的客人哈，他们那些家庭式的小工厂，不但他生产不划算，自己生产费用太高不划算，然后他们的第二代对做肉干这么辛苦的工作哈，他们好像也不愿意去承接了，啊，所以我就觉得说，如果能做一个中央工厂，把这些小数量的订单通通把它接收过来做的话，应该会变成一个大的通路、大的市场。抓准时机切入，二十多年前，姚其央从零售批发生意转型做代工，一步步打下江山，经营渐入佳境。却因为1997年爆发的口蹄疫疫情，让他的肉干事业岌岌可危。我还记得，台湾猪那时候的价格比矿泉水还要便宜啊！为什么比矿泉水便宜？没人买嘛，没人吃嘛，哦，没人要吃，啊，蹲个满坑满谷那样的情境，没人买，你敢有生意好做？当然啦，啊，那我们的工厂几乎都快要停摆了，所以那时候就要想尽办法去融资借钱，哎，啊。没赚钱，嘛爱先给员工，甘愿欠员工的薪水。咬牙苦撑，度过经营难关，过程中的种种困难也化为成长的动力。要在变动的市场存活，只能不断求新求变，研发新口味。就像热卖的泰式柠檬辣肉干，灵感就来自泰国员工怀念的家乡味。家人对这样风味都蛮喜欢的，所以我们就致力在这个领域不断的去研发。因此我也特地自己一个跑到泰国去参访他们的一些肉品工厂，跟泰国当地的一些美食，再融汇这些因子，然后才能成功的配合这个泰国的员工哈，来研发出一个这样一个泰式的一个柠檬肉干。还有最近几年在市场上造成流行的杏仁脆猪肉干，早在1996年就开发出来，一度还不被看好。做出来的样品都寄给那些经销商啊，一些代工的客户，他们还嘲笑我说：“哎呀，猪当时啊，肉比饼干还要贵嘛，你把比较贵的肉把它做成饼干的概念。”这个好像反着做，因为饼干比较便宜，所以当时好的产品要推广都推广不出去。
不断的研发创新，目前姚其阳已经研发出50种口味，除了传统市场，也接到食品厂、电商品牌等代工订单，年营收破亿。为了确保品质，工厂每天都会抽检产品，进行水分和水活性检测。我们知道食品它会腐败，通常都是因为细菌的滋生，但是我们把水分跟水活性严格的管控，让细菌无法充分吸收用到它该得的水分，它就不能生存或滋长。我们用这样一个科学的原理来为我们的品质做把关。尽管重视品质，但它的肉干市场知名度始终不高，消费者相当陌生，这也促使姚其阳开始做自有品牌。你不论在这里付出多少的精神心血，坐在代工的角度，一来容易被取代掉，二来你投入了再多，没有人认识你，只有你代工的几个客户。那样子我如何把这个事业源源不断一直长久的经营下去呢？我想只有自创品牌，这是唯一的一条路。代工和自有品牌双管齐下，姚其阳事业版图不断拓展。为了在旺季时能应付庞大的市场需求，他也设立大型冷冻库保存肉品。做肉干，它很多步骤是手工，所以我们必须要在这个品厂就把它生产成半成品，把它腌制起来，然后把它冰到这个冷冻库，把它冰到-20°C。像这样的一个储存环境，它可以放到一年左右。你觉得我们这个泰式肉干啊，厚度啊，如果再厚一点，口感应该会比较好一点。你这个意见真好，我感觉你肉若切得厚的吼，你吃它可能会比较多汁。30年一路走来，太太林秀慧不止在背后默默支持，也是亲上火线一起拼事业的工作伙伴。其实我在后面一直有压力，告诉他：“哎，你干为什么要做得这么辛苦嘛？”然后又看他，看他这么用心，然后坚持。所以有时候就是其实就是一路上走过来，就是老公他要做，虽然我觉得压力很大，但是我还是对他有信心。我知道他的状况的时候，其实在旁边陪伴啊，加油，大家就是其实也就默默陪伴了，不用多说什么。从一个市场小摊位到年营收破亿的肉干大厂，姚其阳勇于创新和自我挑战，又不失传统特色，让他挺过市场的种种考验，屡创新局，走出自己的一条路。欢迎回到台湾真善美。随着时代变迁，捏面人这项传统技艺越来越少见。彰化西湖有间捏面文化馆，专门开放给亲子同乐。因为不用门票，每到假日总是挤满人潮。创办人吴俊德原本是航空公司站主任，但只待了6年就离职返乡从事捏面工作。为什么这项传统技艺会让他的人生产生如此重大的转变？他说是一位日本人改变了他的一生。带你来看他的故事。一只只卡通造型的 Q 版捏面人让小朋友闻之疯狂，尤其是这一款比他们的个头还要高。小朋友，是什么球？海浪天球，好棒！越大哦，你要修饰，又修饰问题会更大，因为那个连接点会很明显，就不精致了。馆区内大大小小的传神作品，几乎都出自这一双手。做东西哦，骨架很重要。我爸爸是不用骨架，因为绑骨架又麻烦。他直接用那个材料，就是把它撑着。为了捏出飞龙盘旋的气势，吴俊德从基础打底，再帮他覆盖上外衣。捏面为什么抢眼？因为它都是用原料原色下去做。不光色彩鲜艳，吴俊德就连粘土也相当讲究。
这个超轻土啊，这个是树脂土，这个比较重，所以它我们的材料，我们这样子做的材料有很多种类，哎，阿姨一看要做什么东西哦，就用不同的材料。材质柔软细致的树脂土，韧性强，可塑性高，干燥后会呈现犹如宝丽龙般的硬度，这时才能一层一层涂上颜色。身体大概这样，好，我要开始做头了。剪刀一剪，再用手指轻轻按压一下，不出几秒钟，龙的嘴巴迅速成型。光滑度要做出来哦，那这个最主要就是表面要处理的很光滑，不能处理皱皱的，出来的东西就会很难看啊。为了不让作品看起来有点皲裂，每个步骤都得来回搓揉，压得均匀，有没有对称也是关键。做这个眉毛啊，你一般我做起来这边我也不用看，我这边拿起来都是两个大盖啊。好，不能一边大一边小，那就麻烦。那所以小孩子在制作慢的时候，就是哎，一直说哇，怎么那么小，那么大，一直换呢，哎，才会那么慢。看吴俊德手指飞快地穿梭在各色面团之间，运用他灵活且快速的手法，变出一条条色彩缤纷的龙须。这个是传统的捏面的最基本常用的一个手法哦，就是滚色。吴俊德说，捏面时除了技巧跟经验的累积之外，其实他还有一个自行开发的秘密法宝，走到哪都带着他。用切的，这边用挑的啊，这个有大一点用滚的啊，这个用压的，哇，太多功用了。不管是狗狗的爪子，还是招财猫的脚掌，吴俊德用上法宝，一秒完成。每个细节虽都看似简单，但要拼凑出一个成品，却是复杂繁琐的过程。一直修，不可能一次到位，一直改，这个版本我改了几百种。哎，你捏到哪里呀？那个版本。完美的背后是吴俊德捏了数百只龙，不断重新修正，最后才找到自己想要的那个样子。我把它做的都是以前很传统的那种造型，所以我爸一直说要赶快学他的东西啊，都学不来。镜头前，吴俊德和爸爸难得同框，一同展现绝佳手艺。原来吴家的捏面人技艺都来自他的父亲，国宝捏面大师吴奇君。动作快速的儿子时不时停下来关心父亲的进度。高龄87岁的吴奇君全神贯注，细心雕琢。神奇的是，同样都是乌龟，两人捏出来的款式大不相同。是老姑，老姑，哎呀，太姑了，哎呀，太姑了，太姑了，又陆龟，快没有了啦，主要是他的造型。啊，伊看到遐，啊，唔知我拄则讲。我有伊啊做一寡龙凤哦，我咧做物件，因遮无人要有。伊会想讲，我都咧做就好，无爱做同我共款。伊要创新，要做百款哦，安尼才做有。其实吴家早期是在彰化西湖镇经营汉饼店，会开始接触捏面，全是因为一个人。因为我妈妈非常喜欢这个手艺，因为她小时候在街上看人家卖捏面的，她非常非常喜欢，好啊，所以她那时候没有材料，她连那个口香糖拿起来都可以捏看。一个因缘际会下，吴奇君夫妇在埔里认识了一个来自唐山的捏面师傅。啊，那时候刚好我们西湖要做建教的那个仪式，然后我妈妈就跟师傅说：“你到我们家去做啊！”啊，主要我妈妈是要学他的功夫啊。他说来到我们家，我妈就帮他免费去招揽生意啊，然后去帮他做材料啊。那个师傅啊很感动，他说：“好，我就把材料跟技巧交给我爸爸跟我妈妈。”尽管半路出家，仍旧交不起想学习的心。后来民俗祭典中订购捏面当贡品的订单过于庞大，光靠父母俩更得努力招架，必须全家总动员。爸爸就做山禽走兽啊，我妈妈就做水果啦，好水产啦，不一定啊。我们有时候说我是什么都做的，我是全部都做的。然后我姐有时候做水果啦。
不过看桌的生意一年到头只有年底在做，郭俊德的母亲脑筋动得快，把这身绝技转移到夜市兜售。郭俊德退伍后也开始跟着父母跑夜市民俗团。我们那边摆出来后啊，每次都是一扫而空，都是人家要等啊。好啊，我妈妈的造型都是比较传统，那我最后我想说，因为很多卡通出来，我就开始试着做一些卡通，然后因为这个卡通的效率特别的好，哎啊，所以一开始是我爸爸、我妈妈主要的制作卖，然后最后就变成我主要的制作在卖。角色对调后，吴俊德赢得更多的掌声和称赞，但专科毕业的他面对同侪间的眼光，让他开始对自己产生怀疑。因为我学电子啊，在电子公司上班呐、啊，在哪里上班呐、啊，都上班就都是穿得很体面呐、啊。然后我是跑夜市的、啊，每次同学会，他说你在干嘛？我在跑夜市，很不好听。而且又碰到适婚年龄啊，适婚年龄就是那个人家问你说，哎、啊、老哎、啊、你儿子在干嘛？在跑夜市，就那个感觉就没有那么好啊。所以我跟我妈说我不干了，我要去找工作。为了争一口气，吴俊德考上航空公司当到站主任。当时他以为这就是他一辈子的事业了，直到有一回一个日本人的出现改变了他的一生。我有一次在表演的时候，就是一个日本人看到啊，台湾的日本人啊，他们说要他妈妈非常喜欢这个手艺，小时候的印象，所以他回来台湾找啊，就找到我啊，我就跟我爸爸我妈妈去日本表演啊，表演两个月回来之后，我没有第二句话，我就把它辞掉了，不做了。找到自己的兴趣，嘿，我就开始要做我的那一面。那你当然可以用红色，用黄色也可以。他决定忠于自己所爱，回台后不但四处表演，也到学校开班授课。你看到线全部都是横的，然后你要放在你的桌上比较好滚。但却让他遇上了教学上的最大瓶颈。只因为材料的关系啊，材料就是传统的材料，做一做学生做一做就坏掉了。校长本来说上学期做，下学期要展览，下学期就没有东西了。早期捏面的主要材料是用中筋面粉和糯米粉以4:1的黄金比例加水搅拌调制而成，虽然可以食用，但却无法长久保存。我们的短的材料，迄段呢，研究的材料真乖，我较早做材料吼，较无乖啦。你看即摆捏捏的吼，会碎落。会碎落。啊，即摆伊的材料吼，叫起来就起来。有很多好处，就是它粘性很好，很好制作，很好捏，啊，做出来的东西不会变形，而且不会坏。花了25年的时间，巫启军的长子巫东义研发出自己的独家化工原料，不但安全无毒，又可以永久保存的食品糊土。这是超轻土2:1树脂土，树脂土是最开始以前大家最常用的。2:1的话，对小朋友来讲比较好捏。树脂土还是一些有土硬土嘛，对小3到5岁小朋友来讲，还要。把它调色就要花很多力气。如今原料工厂已由第三代接班，两条生产线每天产出5种粘土、15个颜色。以前是只有自己够用，自己用而已，然后后来大家知道就渐渐来跟我们买，然后做一做就粘。做一些书觉厂商也会来找我们。为了传承捏面文化，巫家三代齐心协力，积极投入民俗推展。2005年成立了台湾第一座私人地方文化馆。我爸爸赞成啊，不过早期我爸爸那个年代哦，他这个东西是不教人的。我是就欢喜就舞团，我看到是讲这个要团哦，我的团行李箱里团那种个。我们有舞蹈，人会晓做，就不爱教人啊。反正我就是想，我本来也学，最后要学，学全省哦，大家都会晓，要学教人，然后我们就开一个捏面馆。现在捏面馆不但定期会举办捏面比赛，暑假时还会举行巡回展。巫家三代人把传统技艺转化成为新的教学创作形态，因为对他们来说，捏面人不仅仅是指尖上的技艺，也有文化延续和传承意义。小朋友，你们觉得今天的捏面好不好玩？好
回到台湾真善美，作为生态指标的蚯蚓，不但可以吃农业废弃物，所排泄出来的蚯蚓粪还能用来施肥，具有经济价值。台湾有越来越多农民投入专业养殖。在新北市金山区，有位农民王廷宏，过去他曾经是啤酒厂的副厂长，工作相当的忙碌，因为不想错过女儿的成长，决定辞职养蚯蚓。一起来看他如何历经四次搬迁，农场一度被土石流冲毁，最后转型推广食农教育，走出自己的一条路。哇，好热哦！没有热，这里凉多了，来，很快。耙子的用法是这样子用，不可以这样子用，看一下，不可以这样子用。你耙子只要这样子用，你对面的同学身上都是土。新北市金山区这座农场里，这群来自都市的小学生，他们不是来体验一般的采果，而是来观察平常难得一见的生物。压到底，翻上来，好，翻上去，都是蚯蚓哈。蚯蚓摔死，这就是啊。会很痒吗？我还好啦，你看，好，我给你一只。掉了掉了，好好，来来来，一人一只，一人一只，一人一只，好好好，我帮你挖，我帮你挖。和蚯蚓近距离接触，即使它们不停蠕动，小朋友们一点也不害怕，反倒觉得很新鲜。农场主人王廷宏希望带给他们一堂学校学不到的生命教育课。你要做蚯蚓的一个观察的时候，我们也要跟小朋友讲，它是动物，它不应该是用你弄粗暴的方式去对待它。我们想要说灌输小朋友的观念，这个东西虽然它小不起眼，但是地球上缺了蚯蚓之后，我们的地球会被枯树叶给全部掩埋掉。蚯蚓才是最大种的处理掉废树叶的一种方法。这一只，男生女生哈，来，男生不对，它是公的也是母的，有一个专有名词叫做雌雄同体。好，以后你们就会学到，我想在无论你就会学到雌雄同体。直来直往的上课方式，没有大人小孩的差别，反映出王廷宏直率的个性。会选择到金山养蚯蚓，其实是源自于一份对家人的爱。十多年前，他在一家啤酒厂当副厂长，因为赶订单，经常要加班，忙到几乎没时间陪伴刚出生的女儿，让他有了离职念头。那个时候我们其实压力蛮大，是大在小朋友身体其实不太好。我们有一个大女儿是有生长痛，那小女儿那个时候其实小时候比较体弱多病，比较容易生病。其实我们会觉得有点两头烧，然后我们也有想过说，年纪有了，那你有小朋友之后，如果我们继续这样工作下去，陪伴小朋友的时间一定会越来越少。当时她正好在酒厂尝试养蚯蚓，观察他们吃不吃酒渣。因为那时候我当副厂长的时候，我们面试一个我的算学妹，也是东吴的学妹。他就是跟我讲，学长，我们刚好在研究蚯蚓肠道里面的微生物。我说那蚯蚓怎么养？他说蚯蚓什么都嘛吃啊。我什么都嘛吃，好，我就来试。结果一试发现可以，他可以把那个麦芽渣里面的部分把它吃掉，所以才开始一直在做蚯蚓。实验发现，蚯蚓不但能吃酒渣，所产生的排泄物还富含有机质，可以用来施肥。看好蚯蚓的经济价值，王廷宏决定辞掉工作，专心投入蚯蚓养殖。那这个是去我们这边的农夫这边拿的，因为他不要了，这都甘薯蚁像咬过，我甘薯蚁像咬过这一整颗，就是人家讲的臭心嘛，整颗就没有用了。跟农民收集不要的地瓜，刨成丝后就成了蚯蚓的食物。虽然他们能把农业废弃物变黑金，却也不是什么都吃。我们会喂的是生鲜废弃物，不要有含有油的。或者盐巴的，因为它皮肤呼吸它受不了。我们会先把上面的蚯蚓粪挖开，然后把这些地瓜直接丢下去，盖回去，就这样子。它的喂食法其实就这么简单。想知道蚯蚓还能吃什么？很有实验精神的他，甚至把女儿用过的尿布也拿来喂蚯蚓。因为那时候小朋友包尿布，我每次要丢尿布时，反正那个尿塑料垃圾袋里面都是尿布，很重很沉。我说来试一下实验，尿布割开，把里面的那一层吸水层翻出来给蚯蚓吃，蚯蚓会吃。这里养的是欧洲红蚯蚓，属于商业养殖种，吃得快，长得快，消化得快。采访这天刚好挖出两只正在交配的蚯蚓，跟我们平常看到的生物的那种
野性的非洲交配方式不同，它是雄孔，然后雌孔跟那个受精孔在这边，所以它交配不能这样交配，它一定要这样子交配。那这样交配的时候，雄孔会对它的受精孔，等于算是把精子彼此交换，交换完出来之后，两只因为它雌雄同体，所以它也会生，两只回去都会生。平时蚯蚓生活在塑胶箱子里，松软有如土壤的地方，这些都是蚯蚓粪，使用前还要先过筛。把蚯蚓蛋跟未吃完的食物把它分开，我下来的就是吃完的食物，就是大便了，这就是纯粪便。过筛后的蚓粪没有杂质和臭味，还含有丰富的微生物。重点是里面的微生物，主要里面的溶磷菌、溶甲菌、固氮菌这些菌。其实可以让我们的根系长，让植物根系长得更好。第二个是可以改良土壤，我可以把土壤里面的磷肥跟钾肥拿出来，让植物吸收。回想刚开始养蚯蚓时，黄庭宏养了500箱，慢慢从吃酒渣进化到吃废弃菜叶，到最后居然收不到蚓粪。里面都是湿湿的、狗狗的、粘稠状的东西，蚓粪是拿不出来的。所以你养了蚯蚓养很多，但是看不到粪。即使看到粪，粪也拿不出来。不知道原因，他伤透脑筋，只好上网找答案。我找到的像蚯蚓的英文是 earthworm， 地球虫嘛。你打入英文 earthworm 继续找，可以找到很多的 YouTube 的影片或者等等一些影片。我后来就有一次就突发奇想，把这个蚯蚓，把它丢到 Google 的翻译，把它翻成其他文，我翻成泰文、越南文、缅甸文，之后再丢回到 YouTube 之后。就不一样了，因为它的影片就不再是局限在英国或者是欧洲或者是美国，它会有很多种不同的养法，由于比较偏东南亚，我们的气候比较像偏东南亚，比较炎热，养法不同，吃法不同，那你饲料处理也不同，调整养殖方式，把湿度降低，终于在一年后成功收到一袋20公斤重的蚯蚓粪。除了把它们做成商品销售，黄庭宏也拿来当做鸡舍的垫床。像那只鸡有没有，它爬起来了，他们会做鲨鱼，他们就会把这些粪拿来做，因为他们不能用水洗，所以他是用沙子来做洗澡的动作。我会觉得他认为里面会有蚯蚓，他会一直想要去翻，但是翻不到东西啊，因为蚯蚓不会给他。到夏天这完全都干掉了之后，就没有味道了。跟着我走，来这边自己拔草，一根拔一根就好了。好，看我啊，待会要动作了哈。拿着自己采的大花咸丰草喂鸡，也是这群都市小游客的新奇体验。我要在家了。有没有看到？你只要手放下来，它就来了。走进王庭宏的鸡舍，闻不到臭味，都得归功于蚯蚓粪。因为里面有2000多种的微生物。所以它可以消臭的效果非常的好，所以它的鸡的大便掉下来时就会被里面蚯蚓粪里面的微生物给分解掉，里面味道会少很多，少了很多之后在农场也看不太到苍蝇。它好处是说它鸡蛋吃起来它比较不会有腥味，摸起来是热的，因为刚生完。乖，好乖啊，好，我要孵蛋，乖的。卖鸡蛋增加收入，其实转行务农以来，王庭宏陷入不少困境。农场历经4度搬迁，搬到山上的第3个厂时，养殖规模最大，40-50万只蚯蚓，月产20公吨蚓粪，但碍于法规限制，无法当成肥料销售。偏偏那时又碰到台风侵袭。106年的那个6月2号，那个时候大台风，台风来的时候，我们刚好也土石流，就把很多的东西都供到我们的王室里面，蚯蚓一夕之间也都没有了。农场损失惨重，创业资金已经烧光，跟亲友借钱也借到不好意思，他只能把房子拿去抵押贷款。有了这次的惨痛教训，王庭宏把农场搬到平地，缩小养殖规模，却还是逃不过淹水的命运，只好再度搬迁。所以第5厂我们设计的时候就是以实用教育为主的一个场域，我们专门都是接学校的学校或者是团体等等一些单位，让把这一块这个蚯蚓养殖这块把它推广出去，黑黑的对不对？用手去捏这一点，捏最上面这个地方，来看好，捏哦，它会慢慢跑出来哦。我先在上面对准哈，你看捏，有没有出来了？哦，再捏第二次，来看我哈，捏2、3哦，有没有溜出来了？
从吸管里溜出来的一条条巧克力布丁，像极了蚯蚓。接着再把用来当土壤的碎巧克力饼干倒在蚯蚓身上，营造它刚从土壤里爬出来的感觉。最后做完的人，来我这边拿一个薄荷叶，你可以做装饰用，要不要吃看你啦，要不要吃看你。有趣的拟真蚯蚓甜点 DIY 活动，让小朋友们不只能看，还能吃蚯蚓。这个就是胡椒薄荷，它的味道很浓，哦，其实它很适合拿来萃取精油做薄荷脑，像这个就不一样，哦，这个是荷兰薄荷，也叫绿薄荷，这个是茱莉亚甜薄荷，味道又不一样，三种都不同。体验活动用的薄荷叶就直接从户外的园区采摘。王廷宏用引粪施肥，种了300种植物，就是为了让小朋友来亲近大自然，然后了解这些植物。但是如果都是种一些花花草草，说小朋友他不是网红，他不是一直想要拍照，所以一定要种一些香草类植物。他摸了、闻了之后啊，这味道我曾经闻过，他就会加深他的记忆。慢慢的就不会动。为了实现蚯蚓养殖梦，王廷宏付出不少代价，虽然几度想要放弃，最后还是撑了过去，转型做食农教育，逐渐走出自己的一条路。多了跟家人相处的时光，再多的磨难也值得。